另外，直击的最新现场，我们要来看的是有一名老翁呢，他被诈骗，然后要汇款98万，警方试着要阻止，但是呢，被不满的老翁痛骂，立刻连线给我们的记者谢凯轩。好了，主播各位观众，如果你遇到诈骗集团，你会怎么做呢？在新北市三重，就有一位82岁的老伯伯，他接到诈骗集团的电话，急忙的赶到银行要领钱，但是行员发觉不对劲哦，赶快制止来报警。但是呢，这个老伯伯一看到警察到场呢，却是相当的生气。到底这些老伯伯怎么会那么生气呢？我们来听听这个稍早承办员警的说法。当初看到警察的时候，就是反应很激烈，很排斥啊。他就是看到警察，就是整个人情绪都涌上来这样子，反正就是一直对警察一直责骂，就是关你们什么事？他来这边干嘛？你也是诈骗集团之类的字眼这样子。就对着你狂骂。对啊，就是。骂多久？大概持续了20几分钟。这一位老贝贝呢，一看到员警到场呢，非但不领情哦，甚至呢还对着员警破口大骂，甚至呢连行员呢也一起被他骂到臭头哦。行员跟员警呢就在银行呢被这个老贝贝整整骂了快半个小时之久。而这位老贝贝呢，他还甚至呢还以为员警呢是诈骗集团一起要联合骗他的，还坚持要领钱。但是呢这个员警呢其实相当的这个细心哦，他发觉呢这个老贝贝呢在字里行间呢还会提到一些被诈骗的关键字眼哦，因此他认定老贝贝一定是遇到诈骗集团了，因此呢他就这个要求这个银行呢千万不要汇钱哦。而就在这个折腾了半个小时之后呢，这位老贝贝才终于放弃要汇钱，保住了他的98万元哦。以上是目前在新北市为你所做的最新报道，镜头交还棚内。